各港的父老乡亲们，世界华侨同盟，大家好，我是郑一华。今天我们首先要提到的是最近的这个糖胖啊，这个是可能是我讲的第2期视频。最近的这个糖胖的话呢，有人说取得了重大的成功，有人说失败，但是我个人的这个消息，那么也不是说完全的成功啊。民政府跟我们达成的一些协议只是一部分的协议，那么我们这是在慢慢的这个调整各方的这个利益，大家各方各让一步，只是这样啊。就最大的一些方向还有细节呢还没有搞好。那么首先我跟大家介绍呢，就是现在有人在网上造谣说我缅甸民族民主同盟军要在6月底彻底呢退出拉修，这个是非因啊。第二的话，缅甸民族承认缅昂来的这个联邦宪法，这个也是非因。联邦宪法是我们各个民族无法承认的一个宪法，它是大民族主义跟我们带上一个跟我们少数民族带上的一个枷锁，联邦宪法是。那么第二，我跟大家讲一点，就是说同盟军撤出拉修，这个是不可能的，我们也无法接受。我们那里牺牲了那么多人打了那么久，动用了多少人力物力，所以拉修我同盟军撤出拉修的一说也是假的。但是在今天晚上，缅甸民族民主同盟军发布关于下面的一些包括跟缅政府在对峙中的一些地方是立即停火，这种是最真实的就说上面的这个总部呢已经发了一个消息，就说让大家在群里面发了一个消息，就让大家在各单位作战部立即停火，不跟老米有过多的接触，因为在冲突方了嘛，有冲突的地方了嘛。那么下一步就是拉修呢有这个缅昂来的一些政治官员以及医疗部门还有这个土地局还有税务局还有这个一些关于办理国民身份证的这些人员要大量的进驻拉修和劳改。那么这个是在情理之中，大家不必多虑。如果是让军方人员呢进入拉修，这个是不可能，也不有这回事，请大家放心。所以这个年的话呢也可能会过得很好，也希望在拉修的父老乡亲们在这一次几十年从72年到现在又过了多少年了，是不是没有染过战火？所以这一次的话，我相信我们华邦就是最后一次在拉修最后一次的战火系列。那么从现在开始，我们就过上美好的生活，彻底的走向和平，走向发展的道路，听从东大的安排，这是我们一贯的宗旨。我们坚决打击毒品，坚决打击电诈，只有2个目的，我们要走向和平。我们有很多的事情要做，很多人呢目光短浅为了身边人的利益，把自己走向这个无尽的深渊。所以我在这里警告大家，我们脱离电诈，脱离毒品。最近的话呢，泰国警方也在泰缅边境发现了一批这个不明武装运送毒品的疑似。我在这里也希望大家知道，
运送毒品去他国的话，可能会判死刑，以及对于我们明白这小块的这个民生啊，会越来越臭。希望把这个大家一起努力把这个毒品的标签和定价的标签一起努力，共同的努力把这个标签撕掉，再明白以后才有国内外一些投资者进来投资旅游啊，包括一些很多各个产业啊都会发展起来。如果一些武装还抱有侥幸心，还想搞一些定价和毒品的话，还走一些老路的话，只会让自己的子民啊越来越难过生活，越来越难逃。随着这个时间的慢慢的流逝呢，民政府也这逐步的让步，以及在各个领域上呢也大家也就是各退一步。那么所有我之前也跟大家讲过啊，在这个谈判一时一步失败之中呢，很多网友呢在来回的徘徊。那么首先我跟大家介绍，很多人在网上传得沸沸扬扬，说是我们要跟老民拉修公馆，这个事情呢是没有这回事。第二呢，可能就是达成了一些小的项目的协议，大的还在一直在进展。那么首先我们要向好的方向走。那么我在这里也跟大家说，可能会越来越好。但是我希望以后呢，我不会再讲政治与军事的关系，以及在过去的一些视频，可能3月11号之后大家也可能会看不到这是我个人的决定。那么以后呢，就会做一些关于比如说一些农业矿业项目一些经济有关对百姓发展有关的事情如果说是有一些垄断性的项目不让老百姓发展，那么我也会发声，跟老百姓讲为老百姓的心声做一个正能量的主播。这是我的大致的方向。以前我们国港人受了多少委屈，就是为了受了民。那么有一天缅甸民族同盟军说重新占领国港之后，如果缅甸民族民主同盟军不为国港百姓做事我会把这个事情进行到底，把这些事进行到底。那么我们大家有没有看到同盟军是不是在为老百姓做事呢？首先我跟大家介绍一点，很多地方我们都没有来源，收入来源，但是缅甸民族同盟军一直奉行着公大无私的精神，一直在为老百姓做事，包括一些路面修复一些基础建设，他们做了最大的努力去为老百姓做。其实现在很多人也看到领差不多士兵的工资都发不起了，一直还在坚持，一直还在为我们汉人，为我们缅甸各少数民族，以及在这个北部呢上百万华人发声努力的在寻找出路。这是一个最值得我们佩服与庆幸的一支军队。如果这样的一支军队你们都不可支持，如果这样的一支军队你们都不跟他们不为他们发声，那么我觉得这是你们最大的悲哀。首先呢，我不是讲我以及军队以及建设以及民生的一些问题，但是我们要实实际际的看到缅甸民族同盟军
真的是为老百姓操碎了心。首先，在禁毒方面，在诈骗啊，让我们记忆特区、记忆华帮抹去这个诈骗这一类的事情做了最大的贡献。很多在四大家族在时候的这些人还以为还怀念四大家族是好，那么请问四大家族在的时候，上那些老百姓啊，被大民族主义被缅阿的军政府杀害或者糟蹋的那些百姓，你们有没有发过声？你们有没有说过一句话？首先我要让我们果敢这些人认识一点，什么叫民族认同感？是不是啊？民族认同感就是我们民族受了罪，受了一些不可一世的一些问题，不有人敢讲，不有人敢说，这是我们民族最大的悲哀。在过去老民把我们的车子撞飞了，还让我们赔钱，有没有发生过？我们的果敢人在清水河以及在富邦大桥被铐被欺辱，有没有人说？我们的妇女，那些小姑娘15、16岁、17、18岁那些小姑娘，在工厂以及大水塘方向被民政府民军强奸或者杀害，自己有没有说过一句话？这个问题我们大家要考虑啊。我是正义果敢，今天话题呢就讲到这里，所以我希望大家认清楚我们是果敢人。感谢大家收看。我分别这个就是目前拉修的战后的这个状况，所以大部分已经恢复了老百姓这个生活这方面的话。另外一个这边这个骑摩托，最后这个是这两天就在办理这个摩托车子牌照更换这些排着队那些。咁咩啊？呢個？